Hello，大家好。那过2天呢，我就要回国了，所以这几天我也是陆陆续续的在准备一些回国要带的东西。多伦多这几天一直都在下雨，然后天一直都是阴的，然后今天有一点点晴了。估计他知道今天我要给大家看我的行李箱，所以真的很给面子，今天终于放晴了。那这次就跟大家聊一聊我平时装行李的一些小 tips，还有我这次回国给大家看一看我都带了些什么吧。那我也是装了满满的这一大箱，这个箱子真的很能装，但是因为限重是23公斤，所以有时候你真的箱子可能没有装满，但是重量已经超了。我这一半的箱子呢，就主要放的是我的一些衣服呀，还有鞋。像平时收纳衣服呀，我觉得用这种收纳袋真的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可以按照衣服的种类还有大小把它们分开装。像这个最大号的，我就装的基本上是一些外衣啊，或者是比较厚实的衣服。然后这个中号的呢，我基本上装的是一些 T 恤啊，或者是比较薄的衣服，还有比较贴身的像睡衣啊这些。然后像这一袋带拉链的呢，它就是可以装内衣内裤，这个是一个洗漱包。然后这边呢还有一袋是我装的一些裤子，它是这样一套收纳袋，有大有小，然后还有放鞋的，就根据各种不同的种类。这次放鞋的我就没有用，这一套我是在淘宝上买的，它的质量也很好，像这种网格的也比较透气，然后里面都会有这样的就是绑带，所以按照衣服不同的种类啊还有材质把它们分开来放，这样衣服很整齐而且也不容易皱。那这个洗漱包呢是我单独买的它里面的格局呢也很多，就是这样分隔的小袋子，有透明的，有这样网格的，就是可以做到干湿分离。然后它上面有一个挂钩，就是可以很方便的挂起来。然后它的这个主袋子呢也很大，能装很多东西，像它后面这里有一些夹层，我就放一些面膜这样的，还有这个两边都有这样的小袋子，就可以让你把小东西很好的分隔开，所以它这个空间也很大，很能装，像带齐一些洗漱用品啊护肤品都能通通的带齐。那我这一次呢主要就是带了一些像这样的旅行装的卸妆啊护肤。其实像正装的化妆水就是瓶子比较大的，你把它放进去立起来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它这个高度是够的。然后它的这个前面呢还有一个这样的小拉链袋，这里面就放一些小东西像这样的卸指甲油的湿纸巾啊，还有一些小香水，包括小瓶的护发油，这都是我带的这些旅行装。小东西收纳在这里面也非常好找，不容易丢。然后它这边还有一个网格的小袋子，我就放一些像棉棒啊，还有这个修眉刀这样的。这个包整体的这样收纳分类的这个设计我还是非常满意的，而且它的空间又很大，就像我这种就是爱带东西比较多比较全的，就是一定要一个够大够能装的洗漱包。然后它后面这里还有一个袋子，就是它分装的其实空间挺多的。像这种洗漱包我也看了很多，但是在我们这边就我一直没有找到像这种格局比较好然后空间又很大很满意的这种洗漱包，所以我也是选了一个同色系的，就是搭配这些衣服收纳的，就看起来呢比较整体。好，那收完了洗漱包呢，还有一样就是化妆包，也是一个重头戏，化妆包在这边。这个化妆包呢也是我非常推荐给大家的一个化妆包，就是这样的一个小箱子形式的，这个呢是我在 MUJI 买到的，还有一个比它 size 更大一号的，但是我觉得这个就已经非常能装了，就是装一些你平时需要用的东西已经完全足够了，而且它也是格局非常好。那这一箱呢我也是装得满满的，因为这一次的刷子我是单独带的，所以它这边呢我就没有放刷子。它的这个盖子上呢设计的就是单独放刷子的，有一排这样的小袋子，然后这边有一个防尘的这种盖子。那这里面的彩妆呢，你把它合理的就是按照空间规划好，它一看起来很整齐，第二也可以节约很多空间。那像我最上面呢就是放了一个粉扑，然后一个睫毛夹，这边呢我就放了一些唇膏。那这次带的呢就是橘色系的唇膏呢，带了一支小胖丁，色号是301，是一个很亮很显白的橘色。橘色系还有一支这个 NARS 的 Gin， 它是一个比较带有一点棕调的橘吧。红色系呢带了一支这个 MAC 的 Chili， 是一个砖红色。还有一支 Tom Ford 的16号，就是更正一点的一个红色。那棕红色系呢带了一支 MAC 的这个 Marrakesh， 还有一支唇釉，是这个 BAT 的这支唇釉，色号是 Puri。
那豆沙色呢带了一支这个 Charlotte Tilbury 的一支 Walk of Shame， 一个比较经典的豆沙色。那我唇膏呢就带了这么多哦，还有一支这个 Chanel 的唇蜜，它是一个就是带有细闪的不是特别有颜色的一个唇蜜，但是作为一个 top coat 非常好看啊，当时这个是一个限量色，就后来就买不到了，很可惜哦。还有一个 Chanel 的这个唇膏笔啊，它是一个裸色系的，就是216，而且它的这个质地很滋润，就是可以放在包里，平时当一个有颜色的润唇膏来用。好，那接下来这边呢是一支防晒的隔离，然后一个 MAC 的气垫粉，还有一个 Charlotte Tilbury 的定妆粉饼。那底妆呢，我就带了一瓶 Giorgio Armani 的这个粉底液，还有一支 Tom Ford 的粉条。好，那这些东西拿出来之后呢，剩下的这一边我就摆了一些像盘类的东西，比如说眼影盘呐、腮红盘这样的。高光呢我带了两个，一个是 Becca 的这一支小号的，还有一个迪奥的这一块比较自然的高光，我的这个是粉色的，是二号。腮红呢带了一支 MAC 的和 Rimmel 的一块都是比较这种偏干玫瑰色，比较裸色系一点的。我在想是不是要带一支再就是亮一点橘色一点的腮红，但是目前因为这两个颜色不怎么挑妆，所以我就拿了这两个。修容呢我带了一个Calvin Klein的这个旅行妆，它是有两块，一个是高光，一个是修容，这个也是带出门比较方便，而且也完全够用了。它的这个高光呢是一个雾面色的高光，就没有那么闪那么亮，就比较自然的一个高光。然后还带了一个 NARS 的这个 Laguna 的修容和高潮腮红的一个小盘，所以修容有了 Laguna 和 Calvin Klein 就已经基本上是安全。那这个呢是一个眼影盘了，这个是 NARS 的这个吉隆坡，也是一个很日常的一个颜色。还带了一个 Natasha Denona 的这个 Mini Sunset， 就是一个更偏棕红色调的一盘。那最后一盘呢我带了这个 Tom Ford 的20号眼影盘，基本上眼影带的都是这个小盘，比较好装好带。颜色的话呢基本上就是有偏日常的，有一些可浓可淡的，而且回国其实不会天天化妆，尤其是眼妆可能基本上都不怎么会化。好，那剩下呢就是一些小东西，这边是一个 MAC 的鼻影，然后一个 Make Up Forever 的散粉，这也是一个 Travel Size 的小支，还有一个 NARS 的这一小罐遮瑕。好，剩下我会把这些像比较细的笔呀、睫毛膏呀收纳到这一边，这样一是比较节省空间，再一个呢就是他们不会就是在这个化妆包底下乱作一团。首先呢是带了一个 CPB 的隔离一支 Kiss Me 的睫毛膏，这三个小支装的妆前呢基本都是补水保湿款的，一支 NARS 的遮瑕一个眼线笔，两支眉笔，一个细头的，一个砍刀型一支眼线液，是这个深棕色的，一小支这个眼影打底一支下眼睫毛膏，下睫毛膏，它是倩碧的这个小支的，就是它有一个非常小的刷头，然后可以很精确的刷到你的下眼睫毛，而且这一支也完全不会晕染。一支眼下的遮瑕，还有一个假睫毛的胶水。好，这个就基本上空了，这边还有一个气垫粉扑。所以你看它的空间一个很大，一个也是这个它的四周这个边边都有一些就像这种夹层啊，还有夹唇膏的这样的橡皮圈，所以它这个整个空间也是设计的非常好，就是能让你把东西分类的归纳好，而且是不是很能装，就刚刚这么多东西全部都是我从这个箱子里拿出来的，就是该带的都带了，而且带的很齐全。那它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好处呢，就是这个箱子它是一个硬的，大家都发现了，它不是那种软塌塌的化妆包，也就是说你把东西放进去的时候呢，它能 hold 住一个空间，就让你的东西不会被挤到被压到。
而且像我刚刚把这些东西就在里面摆得很整齐，然后满满的一箱，你盖上这个盖子之后，它其实在里面被压得很紧，就是不会就是在里面乱跑。所以你放这样一个化妆包在你的行李箱里呢，一是它能牢牢地 hold 住一个空间，就是你的化妆品不会被其他东西压到挤到，再一个呢，就是即便你的箱子会被乱丢，你的这个化妆品在里面 hold 得很紧实，就是它里面不会乱逛，就像这种化妆品会摔碎啊，这种类似的事件，很心塞的就可以避免它发生。这次的刷子呢，我单独带了一个这样的Bobbi Brown 的一个收纳刷子的化妆包，它打开呢就是这个样子的，基本上这边就放了一些大刷子，这个是高光刷、腮红还有修容，那这边呢我就放了一些小刷子，后面这一排呢是眼影刷，然后一个底妆刷，还有一个遮瑕，就是带了一些平时基本需要用的。那像这一次呢，刷子带的比较多，所以我就单独装了。其实平时你带几把像眼影刷呀，就是你其实放在这里面就已经完全够用了。那剩下的这边呢，大部分就是给家里带的一些东西啊，这个是牙膏，这个保护牙齿抗酸呀、抗敏的，这个效果都比较不错。还有一些给家人带的保健品啊，还有巧克力。这个呢是我的一个吹风机，也是我去哪里都要带着的一个宝贝，而且它是国际电压，所以你去到哪里都不用担心。好，这个呢我还带了一包化妆棉，像这种随时需要的，即便是可以买到的，我也会随身这么带着。那其他还要带的呢，就是隐形眼镜的这个护理液，还有这些呢都是给家人买的一些衣服。所以每次装行李的时候呢，就把这些不怕压的比较重的东西呢尽量的放在箱子的下面，然后把一些比较轻的东西、比较怕压的东西，像化妆品啊这些的，我都会放在箱子的上面。还有一些比较就是容易碰撞的东西呢，最好就是拿衣服呀就垫在下面，起到一个缓冲的作用。还有呢，就是通常收拾东西啊，东西很多很杂，那平时我都会就是列这样一个清单，就是按照分类把一些需要带的东西呢就先把它们列出来，每次需要装的时候呢就按照这个清单来拿东西就可以了。这样子一个是呢不容易落东西，再一个呢就是你收拾行李的时候也很快，很节省时间。所以这也算是我平时收拾东西的一个小窍门吧，就是你第一次列出来的时候可能会花一点时间，但是你之后的每一次装箱其实都可以参考这个清单，就即便是你每次带的东西可能多多少少会有一点小变动，但是你都可以从这个清单上来加减，这样真的很省事，而且你每一次的清单会更加的完善，以后每一次你可能都就是忘带东西、落东西的几率会非常小。好，那这次呢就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行李箱，还有我平时都是怎么装行李的。那回国的这个月可能没办法经常给大家更新视频了，但是我会多更新微博跟大家汇报我的情况啊，那也希望大家能等我回来，我会回来尽快的跟大家 update 视频。如果大家想看 vlog 的话呢，我也会在国内录一些 vlog 回来跟大家分享。好啦，那我们回来再见啦。突然有一点舍不得，回国见啦，拜拜。